哎，这么漂亮个灯笼啊！嗯，多少钱买的？52呢。哇，这么贵呀！你看它贵，它可有科技含量了。我给你打开看一眼。是吧？快看！哇塞！它这个原理呢，其实就是这个。它这个里面呀，有一贴着一层灯圈，然后呢，当你打开的时候呢，它就会按照规律的这样子闪烁。然后呢，你看，但是为什么它照在手上面，它是一个普通的红光，但是为什么它看出来的视觉效果却是这样子五角星的呢？其实它是这个样子的，因为这个纸呢，它会折射这个光线，然后呢，就变成了这个五角星的形状。是吗？看，哇塞，那你拿掉，哇，真的，啊，那把里面关掉，我把灯关掉，哇，原来是 LED 呀、，LED 做的，是挺有技术含量，那我这50块钱还值，还算值吧。